堅持樹立正確原則嘅企業，以正確原則走向世界嘅企業，與顧客共同成長以及會共同分享嘅企業。我哋係艾多美。艾多美自2009年成立以嚟不斷成長，成為擴展到全世界嘅網絡營銷企業。以超越顧客感動，以顧客嘅成功為第一目標，艾多美今日都一直努力。以合理價格提供物美價廉嘅產品。艾多美嘅競爭力在於流通嘅本質。創業以嚟，艾多美一直實踐絕對品質、絕對價格嘅產品哲學，並想以呢種哲學精神貫徹執行到保健食品、化妝品、日用品、食品、服裝、家電等所有旗下產品中。仲有艾多美主力產品盈瑞煥膚6部曲嘅累積銷售額超過1兆韓元，係化妝品業界首個獲頒專利廳嘅世宗大王獎，之後被韓國產業通商資源部選定為新時代世界一流商品。艾多美喺所有企業活動中都秉承以消費者為中心之經營理念，基於呢啲努力，獲得咗業界中唯一連續3次獲得以消費者為中心經營嘅認證。喺2010年，美國法人公司開始喺亞洲、南美、大洋洲、歐洲等地開設咗27家法人公司。艾多美正成為連結全球生產者同消費者嘅跨國流通樞紐。艾多美產品喺海外市場獲得壓倒性嘅人氣，健康機能產品同醫藥部外出嘅出口額獲得第一，繼獲得3億美元出口塔獎後，2024年累計出口額達到18億美元。繼喺歐洲開設咗法人公司後，今後預計以非洲、中南美同新興國家為中心，擴展全球版圖。喺全球供應符合絕對品質、絕對價格嘅產品，利用龐大嘅艾多美流通系統，實現全球銷售 GSGS 市場戰略。無論個人嘅能力如何，經由公司直接舉辦研討會，讓任何人都能走向成功嘅艾多美成功系統，就係艾多美獨家擁有嘅發展原動力。跨越線上線下模式，向全世界會員充分展示艾多美願景嘅成功研討會，透過融合商業同文化，艾多美提出可超越時空限制嘅全球成功系統願景。而且以喺全球活動嘅艾多美會員為對象，實現可培養同強化全球領袖力量嘅 ACTS 項目。為咗達到成功，艾多美正不遺餘力，開設咗成為艾多美品牌體驗中心嘅續離山森林。為咗製造絕對品質、絕對價格嘅產品，艾多美盡心支持合作嘅公司。艾多美將喺供貨後1星期內進行現金匯款，以無利息運營資金支援、共同品質管理系統等，透過各種各樣嘅措施，與供貨商攜手打造一個同伴成長嘅良性循環文化。艾多美為咗與地球可持續共存，實施多樣嘅政策，為實現零塑膠進行產品環保改造，同擴大使用生物可降解塑膠等環保材料，推出環保智慧包裝等。艾多美正為資源再生同修復環境作出努力。艾多美嘅分享唔止係流通業界，喺韓國都首屈一指。艾多美最近3年銷售額中，捐款佔比達到流通業界嘅30倍，喺國內上游500位企業中排名第一。因此，艾多美獲得政府嘅可持續經營同善良捐款獎勵，仲有家族親和企業以及被選為大韓民國工作環境良好嘅企業等，獲得多個嘅政府獎勵同認證。
艾多美嘅分享文化唔局限喺韓國，仲傳播到海外。公司、會員、合作公司、管理層、職員上下一心，喺全世界活躍地展開社會貢獻活動。堅守原則，打造流通新文化嘅企業。獲得各國人們信賴，走向全球化嘅企業。超越顧客感動，實現顧客成功嘅企業。珍愛靈魂嘅企業。我哋係自豪嘅艾多美。